沙茫茫风大片。赶场他到手没？赶场他早啊。现在要去吃了噻。好。是的，2点在起码讲能打个舞，还晓不得啷个时候才能走。我们回去能远的没？你想走好远喽？多多点钟头啊！1个多钟头啊？那会儿也比较快。还没有出发，不晓得啷个时候才走哎。到5万，第2天再到5万。别让弄中心了。辛苦你们，还等一会儿喽。忙吧哈，不好意思呀。有点意思路了，我不到路的，等3个多小时了。等3个多小时了。上白云间，一片孤城万人山。羌笛何须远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茫茫风大